有什么办法让它能好抓一点吗？这一只一只抓，确实抓到不知道什么时候了。我不是说难扒吗？没有办法，这个就只能这样子抓。这是它什么部位啊？屁股呀。那它屁股怎么是尖的？是尖的呀。那它里面会不会有鸭屎啊？你这个要真的重回答你，你回答个专业问题。屁股里面肯定有鸭屎的。啊！你别吓他。你不要去挤他。我挤挤，我挤挤看。哎，你不要去挤就。你做手术吗？还是非常微创的手术。